哇，春天真好啊！看看，一片绿色的海洋。老公，啊！我的天啦，这是焦骨粮吗？相信自己的眼睛。天啦，这么多啊！不行啦，老公，我需要一杯焦骨粮茶来平静一下我的心情。低调一下啊！天啦，等一下回去给你泡。好。来，老婆，带你再认识一下啊。好。你看啊，它呢是焦骨兰，我们这里呢又叫它南方人参。哦。为什么叫它南方人参呢？为什么呢？因为它里面的焦骨兰皂苷跟人参皂苷类似。哦，这样的。啊，来。好。先看过来啊。焦骨兰，你看啊，它是一种藤蔓植物。喜欢攀爬，你看。爬的到处都是。对呀，爬这么高啊！看一下它的藤茎。你看啊，它的藤茎呢是绿色的。对。老了之后是墨绿色的。通体一色。没有别的杂色啊。这一点要记住。再看它的叶片。这个是它的叶片啊，叶片是互生的。你看这边这边就是一片嘛。互生。你所看到的这个，其实是它的小叶。小叶。你看，小叶呢，它通常是还有个特点，就是后面的小一点。顶端这一片要粗要大。哦，对。它的叶片表面，你看啊，表面是绿色要深一点。再看它的反面，颜色要浅一点。哦，对。还有一个特点啊，你看。很像一个鸟的爪子。真的好像啊。它的叶片呢，边缘还有锯齿。看到了。因为呢，它是藤蔓植物啊，所以呢，它有粗须。你看这个是它的粗须。看到没有？这个是须。它的粗须呢，通常是长在跟叶片的一边。跟叶片长在一边。长在它的叶处。老婆。这里提醒一下啊。还有一种植物。叫雾裂梅。它跟焦骨兰呢很像。知道吗？大家呢一定要区分把它区分开来，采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啊。雾裂梅是吧？对，雾裂梅人家又叫母猪藤。哦，好吧，知道了。老公。它的能量说一下吧。能量。上次不是讲过了吗？讲过了，这一次也要讲啦，必须讲的呀，这么好的东西。那行吧。你看现在是春天啊。春天呢主生花。春天也是很多植物生长最旺盛的时候。对。这个时候的焦骨兰啊，它的藤茎特别的嫩。叶片也特别的嫩。所以它做出来的茶口感，它里面的皂苷跟黄酮类含量也非常的高。所以现在呢是非常适合采它的时候。质量是最高的是吧？非常的好。好，懂了。像现在啊，你看。生活条件好了啊。对。很多人呢，他平时他的饮食，就跟过年过节类似。是。大鱼大肉，没少吃。对。8+1也没少喝。那红色液体里面呢，它就变得黏糊糊的，油腻腻的。就是变得很黏很稠。是不是？尤其是哪些人呢？那些中老年朋友。为什么你知道吗？为什么呢？因为他们的代谢本来就差。还有一类的啊，就是大的，圆滚滚的。我懂了，就是那种肥胖的人嘛。他们其实是一类的。也是代谢差。代谢差。这个时候呢，泡上一杯这个茶。它就帮着把红色液体给它清一清。清一清就好。知道吧？高家三兄弟知道吧？知道啊，丫丫子子堂堂的。其实前面那个也是高家三兄弟的一个。他是侄子。懂了。后面呢，老大丫丫，堂堂了，知道吧？它还有一个特点。双向调节。还能双向调节啊？这个很牛不？像高老大高老三，他不稳的时候啊，如果高了。它呢就帮着往下拉一拉。它两个低了呢，它就帮着往上升一升。这么牛啊？可以吧？天哪，太牛了。还有啊，老婆，你看啊，现在的人呢，为了生活，工作压力
工作时间特别长，工作压力特别大。对呀。平常呢就经常感觉到很疲惫。总感觉到很累。对。是不是啊？就是没干什么活。那些坐办公室的也是一样。他没干什么活，总感觉到很累。对呀。就算睡够了睡觉了，睡够了，起来之后也不想动。这种怎么办呢？这是什么知道吗？这是什么？亚。不会是亚健康吧？像他们呢，去大院里面检查，没什么问题。对呀。就是感觉到很累，不想动。知道吧？所以说现在点外卖的人特别特别的多。对呀。他们平时上班的时候呢，泡一杯这个茶，给他减减压。懂了。懂了啊。还有，你发现你身边的人有这样一种人每次季节天气变化别人没中招，他就中招了。中招，是感冒了吗？这个我知道，这个就是免疫力差嘛，抵抗力差的那种。对。用它来泡杯茶。这个还能提高那个的那可以哦。老婆。其实还有这么一种人就是好多女性朋友她上了一定的年纪之后她就老感到心里很烦躁。晚上呢睡的时候数星星数月亮。而且这里呢老爱放电影。就是女性朋友上了年纪的那种。跟。我知道了，跟什么年轻嘛，对吧？对。这个时候泡上一杯这个茶，它来帮着把它安静下来。睡个好觉。那这个太牛逼了，知道吧？好了，老婆。等一下帮我采这么多。必须的。你也知道每年春天是我最忙的时候。采茵陈呀，现在又采绞股蓝呀。你也知道，春采茎叶，夏采花，秋采果实，冬采根，对不对？太忙了现在。老公，再给姐总结一下。还要总结这个能量太多了，我一下记不住。那好吧首先呢高家三兄弟在他面前手拿把掐。这个就相当牛了。然后我挑重点的讲。像红色液体里面它变稠了，变黏了，油腻腻的它呢就是红色液体的清道夫。它就帮着清一清，刮一刮，排一排，把那些垃圾小鱼小肚给它排出去。懂了。知道了吧？好了，帮我采了。好的。来拿着，我刚采了这么多了。你跑哪里去玩了？不会又去找什么吃的去了吧？没有，我这太激动了，看着这一片绿色的海洋，天哪！所以呢，要多到户外来走走。多到山里面去走走。发财啦，发财啦，天哪！哎呀，你这么眼力全是那个呢？好吧，好吧，我也采了老公那你不是还得教怎么做啊？下期见。好嘞。老公，怎么样啦？采得完吗？采不完，根本采不完呀。这个正月有的忙。好晒呀。就是天晴天采绞股蓝是最好的。老婆看看。看到了一大堆。放在下面有3个袋子。好吧。看到没有？看到了。全是这种尖尖。好漂亮了，太漂亮了。你看到没有？这个袋子够大了吧？超大的。你帮我扯一下。好。
挺沉的哦。挺沉的。那个袋子多大，你都不知道。一包。2包。2包。我去。我还有个篮子。要不然给那一包给我背着吧。你走路就行。这里还有一篮。篮子拿来。走，回家。